甘蔗3种食用搭配：止咳化痰，调理脾胃。甘蔗是冬天的平民人参，光生啃就太可惜了。今天姚医生给大家分享它的3个食用搭配。第一，甘蔗1节切块，搭配竹茹和陈皮各10克煮水喝，能理气健脾、和胃降逆，适合容易打嗝、反酸嗳气的朋友。第二，1节甘蔗切块，搭配罗汉果10克一起煮水喝，能滋阴润肺、化痰止咳，适合肺热干咳、痰黄粘稠的朋友。第三，1节甘蔗切块，搭配红枣5颗、枸杞5克，能补中益气、养血安神，适合气血不足、手脚冰凉、晚上失眠总睡不着的朋友。